夏天。我知道，我现在跟你求婚，你可能会觉得有点突兀，但是我也不想大张旗鼓，因为我觉得我们之间是可以安安静静的。你之前不是说羡慕我爸妈吗？我们以后一定会比他们更幸福。我希望我身边永远有你，我们之间不会再有任何秘密了，哪怕我们会有误会，会吵架，我相信，爱会让我一次又一次喜欢上你。所以，夏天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在失落时光。我爱你。这多大的呀！关心下血本啊！虽然刚开始是虚晃一枪，但最后还是在足球场求婚了。好感动哦！哎，那我是不是要准备做伴娘了？那我的那份份子钱岂不是就不用付了？我太幸福了，一个红包解决两个好朋友，太爽了！那就祝福夏天新婚快乐！快乐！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谢谢！祝我自己30岁生日快乐！但是今年我准备办一点不一样的，还劳烦二位啊！明天稍微配合我一下，没问题。那就唱生日快乐歌吧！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快乐！哎呦呦，特别准备就是这个，搞这么正式。你不知道吗？今天所有的东西都是小松亲自筹备的。小松，好酸呐、啊。Hello。你怎么来了？又见面了，董浩哥。我来给小松过生日了。哦，挺客气，还带个绿蛋糕。夏天，这是那个小松的学弟韩旭，这是我们的好朋友夏天。你好，你好，我经常听小松提起你。啊，哟，这么多人啊！夏天，你怎么来了？小松邀请我来了。啊，见过，见过。你是在酒馆，小松。另外一个女孩跟小松妈了。夏天，喜欢我怎么不知道这个事情？那天你跟关心后回来的，小松喝多了。哦，哈哈哈哈，我就说吧，我太忙了，要不然平时小松都跟我在一块儿呢。夏天，这不是我们家宴吗？怎么有这么多外人呢？你还没看出来啊？今天这是我们的女主人，也就是寿星亲自策划并筹备的，
我们两个人就是打打下手。所以在今天来的宾客面前，我们要认清楚自己的位置。嗯，